请掀开经本。佛有无量诸河神。所谓普法巽流诸河神，普皆全见诸河神。上一次我们讲到此地。诸位都知道，弥陀名号功德不可思议。实在说，每一尊菩萨的名号功德都是不可思议。所以常常念诵佛菩萨的名号，果然能够随文入观，都能得无量无边的功德利益。这是我们学佛同修应当要明了的。上一次讲到普皆全见这个名号，还有很深的意思，我们应当细心去体会。河流它有源头啊，我们讲的发源地，像中国长江大河，它的发源源头啊也是泉水间隙小河流啊。那么从这个意思可以引申到我们起心动念，这个心里面的动念使我们无限时光生命活动的全见。佛法里面告诉我们，一切众生都有过去世，有未来世，过去无始。我们凡夫在这么长的时间里面，在六道里面轮回流转，这种状况绝不亚于长江黄河。长江黄河实在讲并不很差，才五六千里而已。我们生命的长河已经流过无量无边的劫数，流到今天是什么个状况？现在长江泛滥，成了严重的灾害。我们无量劫来
在生死里头流转，流到今天，也产生了严重的灾害啊。严重到如佛所说的诸恶之极，经上讲五浊恶世，我们是浊恶到极处了。五浊里面最重的见浊烦恼浊，这两个是核心，我们今天的见解错得太离谱了，我们的烦恼那就不必说了，造成一真庄严的大灾难。所以我们读了这一尊诸佛神的德号，使我们有很深很深的感触。如何能够做到普皆？普是什么？无量寿经经题上平等，平等就普了，清净就戒了。那么这个德号教给我们什么？起心动念啊，要与清净平等觉相应呢、那就是普皆群见诸佛神。所以读这个名号要体会到这个意思，落实在我们生活里面，今天世间遭到这么大的灾难，可以说是举世之人生活在这个地球上的众生，每一个人都深深感触到惶恐不安啊。你要问什么地方来的威胁呢？那个威胁可以说四面八方而来。这个世间找不到一片净土啊。为什么会有这种情形发生？实在讲是我们的见解跟思想，见浊跟烦恼浊啊，达到非常严重的程度。少数人秉着过去生的善根福德因缘，闻到佛法了，虽然接触到佛法，闻法，发心修持，可是看到世间许许多多人依旧还在作恶，也好像作恶是对的，是应该的，那么多人去做嘛，我一个人断恶修善是不是错了？
常常生疑惑心的。我这样做有好处吗？人家那么做真有坏处吗？那么这些一根不能够拔除，破坏了我们的道心，破坏了我们的修行，使我们的修行得不到结果，于是对佛法越来越怀疑了。真的心里头不干净的，妄想分别之处，害了自己。极少数善根福德因缘深厚的，遇到善友，遇到正法，遇到好的同参道友，那么在这一生短短时间之内，念佛真的往生，真的成就了，这个比例非常非常的稀少啊！人生在世，你要说是有成就，什么叫成就？只有这一桩事情才叫真正的成就。除此之外，你在世间再辉煌，再轰轰烈烈，死了以后还要搞六道轮回，还要搞三恶道，那叫什么成就？这些我们必须要警觉到的。世法里面大家都羡慕学问，什么是学问？什么是真正的学问？明白这些事实真相，放下万缘，一心念佛了，这是大学问。日常生活当中，起心动念、言语造作，都与觉真经相应。觉真经就是本经所讲的大方广。不相应的，统统放下。这个是这个人呢，真的有智慧，真有学问，真正呢把问题解决了，不但解决你自己问题，同时也解决了社会问题。如何说他解决社会问题？这个里面的理事很深很广，我们在讲习里头常常提示的，诸位要细细的去思维去观察，你就明了了。我们接着再看第三尊，历成净言诸佛神。德号里面离，离的是尘，大小乘佛法里面将这个尘代表烦恼，尘是污染，我们这个房间
再干净，微尘还是能进来。从什么地方证明呢？我们这个桌子擦得干干净净的，三天不去动它，三天之后再来看看，手摸一摸，手上有灰尘。所以佛将这个字代表污染。那么现在说到污染，大家的印象都相当深刻，因为每个人都晓得，现在我们居住的这个地球已经遭受严重的污染，所以各个地方政府都呼吁要保护环境的生态。所以我们现在对污染印象就很深刻了。单单说保护环境的任务，实在说那还不够啊。环境是怎么被污染的？环境污染的根源在哪里？大家没有留意。佛告诉我，环境污染的根源是众生的心地。这是佛家常讲，境随心转。这个环境是随心转的。又说，医报随着正报转。医报是我们生活环境，正报是心理思想。这是摄除一切污染的根源，根源是心地，我们的心被污染，这个事情麻烦大了。什么人的心被污染了呢？九法界众生的心都被污染了，只是污染程度不一样。菩萨都被污染了。如果你的心要没有被污染，那你就成佛了，就叫佛。佛的心没有被污染，等觉菩萨就被污染了。怎么晓得？佛在经上告诉我们，等觉菩萨还有一品身相无明没破，他就被那一品身相无明污染了。这个是染污最轻的，染污最重的是阿鼻地狱的众生。那么由此可知，十法界是怎么分的呢？是心性被污染程度不同而分的，分这十个层次。那么由此可知，这个尘在此地意思很深，见思烦恼、尘沙烦恼、无名烦恼都是尘垢啊！这个经是大乘经啊，
一成经。所以此地讲的成，不能单单说为见思烦恼。那个是讲不通的。这个尘是包括了无明烦恼在内，41品无明，要离呀。要知道理，决定不要受污染。怎么个理法？从总纲领上说，妄想分别执着要舍掉啊，那你就立成啊，妄想分别统统舍掉。如果你听了我的话，你很难得，你真的把妄想分别执着统统都卸掉了，你做的有没有错呢？给诸位说，你完全错了。你错到哪里去了？你错到无想听去了。你把妄想分别执着通通都舍掉了，你得了无想定，升到无想天，还在六道轮回里头啊，没有出去啊，那怎么办呢？有妄想分别执着错了，没有妄想分别执着也错了。这个地方叫你离，有妄想分别执着要离，无妄想分别执着也要离，那就对了，两边都要离呀。这个两边离就很麻烦了，怎么个离法了？大乘佛法给我们讲的空有两边都不住，住有这边错了，住空那边也错了，那怎么办呢？大乘法里头我们常常看到立即同时，这叫真的理啊。这就告诉你，事上有，理上无，相上有，心上无，这个是真理呀！这是空有，两边都不住啊！四杀，众生有分别，我也有分别；众生有执着，我也有执着，这不离空啊！虽然我也有分别有执着，只是事上的分别执着、相上的分别执着、心上理上绝对没有。你心里面干干净净，一尘不染啊！你看，不住有，这叫空有两边都不住。吉相上跟一般人和光同尘，心理上决定没有妄想分别之处，这叫离啊，不是连相上都离了，那就完全错了。所以佛法叫我们放下，叫我们立，叫我们断，都是从心上说的。用现在的话说，
从观念上讲的，不是从事上讲的。事没有关系嘛，特别是华严经上说的，事事无碍啊，理事无碍。事有什么障碍？所以说心里面要清净啊，不可以有污染。心清净了啊，六根就聪明了，六根就利了，聪明猛利。这个地方只举了一根，眼根净眼啊，什么叫净眼？清净眼，你眼根的能力恢复了，你能在相里面见性，在事里面见理。那么这也叫慧眼开了，智眼开了。那怎么开的呢？理尘。还是无量寿经那个总纲，清净平等觉。你的心清净，心平等，心觉，就立成经验了。学佛了要从这个地方学，不是说这个经念一遍那边有什么用处啊。华严经很长，通常念一遍总得要半个月。这个常常读华严经的同学都知道，一部经念半个月，一个月念两部。念了有没有功德呢？不见得。比骂人好一点。真正要懂得这个意思的话，一两句名号哦，那你的受用就不可思议啊。所以诸位要晓得，不是经文念得多，遍数念得多就有功德，不是。念了要懂得它的意思，懂了之后要依教奉行，那个功德就殊胜。所以这个里头任何一尊菩萨的名号都能够入法界，入华藏法界，入一真法界都能啊。这个才显示出法门无量，殊途同归，这在华严经上太明显了。字字句句都是法门。那个法就是法性，其如法性之门啊。第四尊，设方辩侯诸侯人，这个江河水流都有音声，
尤其是遇到滩头，那个水的声音呢，更响亮啊。所以，这个德号里面，显示水流动的音声，变号啊，后是音声的。这个意思显示修行人的德行，遍布在世间。现在人讲啊，知名度很高，大家都晓得名号。听到名号，都赞叹恭敬，这个就是十方辩好的意思。落实在我们行门里面，不仅仅自己要真正依教奉行，还要热心将佛法推荐给大众，普遍介绍给大众，这就是平常讲的弘扬佛法、流通佛法。唯有佛法能救世界。诸位相不相信？世间法再殊胜再好，如果不得佛法，不能够救度世间。什么道理？佛法叫人明了宇宙人生真相啊！这世法里头没有啊，唯有真相明了之后，那个人才会彻底断恶修善，才能真正做到舍己为人。世间法发展的再好，今天讲高科技的时代，人没有忘记自私自利啊！斤斤计较着自己的利益，这就不能够普度众生了。起心动念，把自己的利益摆在前面，怎么能够利益众生？所以佛法确确实实的九法界至善圆满的教育，我们认识了，我们明白了，就有义务啊，去认真来推动啊。来做这个工作。世间人不了解，往往用一种迷信的眼光来看我们。说我们是迷信，说我们是消极，
说我们忽略现实，其实他们这些看法都是误会，没有看到佛法真正的面目啊。华严经展开在他的面前，古大德的注解也摆在他面前，他还是看不懂什么意思啊。我们今天明了，几乎里面字字句句都是现代社会迫切的需要。我们明白了，做到了，社会哪有不安定？世界哪有不太平？大家哪有不幸福呢？这么好的教学，把它看作迷信，你说多可惜。所以设方辩侯诸活神的德号啊，劝勉我们要流通如来的教法。借着第五尊救护众生诸活神，和表法的意思很多。前面我们说他表佛法的大和，这是能够利益一切众生的。一切众生生活在这个世界，无能离开水也，古时候如此，现在也不例外。你看世界上文明古国文化的发展与河流有密切的关系，因为有水，农作物得到充分水分的滋润，它才能生长我们衣食才能足佛将这个河比喻作如来的大法佛法利益一切众生，像江河流注一样啊。但是河流也能够造成灾害啊。泛滥的时候，许许多多众生呢被河水淹死啊。所以佛又把这个水比作生死破流，生死大海你在这个生死大海里面漂流诸佛神呢，如何救度这些众生这些掉在水里面？如何去救他们？那么由此可知，这个地方的河就比喻六道轮回，比喻的三恶道要救护这些众生，唯有佛法。佛法告诉我们，
三恶道怎么形成的？六道怎么来的？十法界怎么出现的？要用现在科学家的话来说，科学家发现，宇宙之间确确实实有不同的空间存在。他们讲有四度空间，有五度空间，有六度空间。从理论上讲呢，有无数度的空间。这是科学家发现的。这些不同的空间从哪里来？什么道理形成的？什么样因素变现出来的？如何能把这个空间的界限突破？大乘佛法里面就讲得很详细了，就讲得很明白了。我们在这里看到菩萨法界，这里看到一些神众啊，神众里头有一部分是天神，有一部分是鬼神。往后面去还有诸天，二十八层天，天众。佛经里面说的这些，就跟科学家发现的不同时空实在讲一桩事情他们生活的这个空间跟我们不一样我们见不到他，他们有时候可以见到我们，有时候也见不到我们。不过生活在高度空间里面，看这个低度的容易，低度看高度不容易。你比如说四度、五度空间的人看我们容易，我们看他看不到。同样一个道理，我们现在住在三度空间，我们看二度空间的动物看得很清楚，二度空间的动物不知道有我们存在。你把这些因缘都搞得清清楚楚、明明白白，将它那个因素消除，时空就突破了。时空突破之后啊，现出了那个境界，叫一真法界。宇宙人生真相大白那叫一真法界。这才是彻底救护众生的。不能帮助众生突破这些障碍。在佛法里面叫业障。诸位要晓得这两个字，业是因呐，障是果报啊，障是报啊。为什么会有这个障？你造种种业嘛，所以才起的这个障嘛。业消了，障就没有了。
所以佛法常常讲消业障。连因带果都消除了。说到业，那就太复杂了，太复杂了。业的根源，起心动念。所以佛教给我们，教给我们修行最初方便。这个学佛从哪里下手啊？现在来讲，我们现前的环境，从听经下手啊，多听，多明了。听了之后，要真正干，要真正修行啊！把我们错误的思想、见解、言语、行为，统统修正过来。邪正的标准在哪里呢？佛的经教就是标准。依照这个标准来修学，佛在经上叫我们做的，我们认真做；叫我们要舍的，我们认真舍。依教奉行啊！你要不天天听经，你怎么会明白呢？经要天天听啊！三天不听，又被外头境界转了。为什么会有这种现象？第一个是我们的烦恼习气太重，无始劫来的烦恼习气，自己做不了主啊，外面境界一勾引，那毛病马上就发了。每一天听经的时候是叫你觉悟觉悟啊，提醒你啊。这经不能不听啊，经不能不读啊，道理就在这里。第二呢，一定要依教修行。如果单是听经不能照做，那个没用的。听得再多，说是说不好，自己得不到受用啊。听了之后啊，真的去改过。救护众生呢，头一个要知道救自己，自己是众生呐。众生两个字，这个名词，它的意思一定要懂得。这两个字真正的意思是众缘和合而生起的现象，就叫做众生。我们这个身体众缘和合而生起的现象啊，对，所以这个身体叫众生啊。救度众生，先救度这个众生呐。必须要懂得这个道理。知道这个身众缘和合而生起的现象，众生的。这里头没有我啊！对于我这个执着，渐渐的就淡了，把它淡化了。
所以佛家不仅是在道场里面，我们见到别人道场，那常常会问呢，哎，你那个道场，住多少人啊？说这个话，外行啊。啊，一听你不懂佛法，啊，真正内行人说，你那个道场住多少众啊？不说住多少人，住多少个众缘和合而生的现象，破我执。啊，不但道场出家人是这样问的，在家也是如此啊。你家里头住的几个众啊？不能说你家有几个人啊？有几个人？你看呢？《金刚经》上，我相、人相、众生相、寿者相，你都落在四相里头吧？啊，所以这个言语当中都是技巧啊，常常提醒你：哎，你家里有几个众？意思都是叫你破四相啊，救护众生啊。我们这个执着，对于四相的分别执着，害得我们说在家太惨太惨了啊！无量劫来搞生死轮回，就是这个原因。即使你能把四相破了，知道所有一切现象都是众缘和合而生起，既然是众缘所生，就没有自信了，就无我啊，缘起性空啊。才真正体会到佛所讲的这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你肯定了，你相信，你承认了，你也如这个境界了。每一天我们搞的是梦幻泡影啊，就能够学华严经了，就能够过佛华严的生活了。佛华严是什么生活呢？梦中佛寺，水月道场，似有理无，相有性无，过的是这个生活。这个生活是大自在啊，这个生活无障碍，这是经上讲的是无碍的法界，无障碍的法界就在我们眼前，我们就得这个受用。你说那多自在，多幸福。所以佛华严的生活，并不是不可及的，我们可以做得到。问题是你懂不懂华严经？你真懂华严经呢，你就能过佛华严的生活。念佛求生净土啊，给诸位说，上上品往生，生西方极乐世界，是十报庄严土。这正是善导大师所说的三杯九品
总在于语言不同。你在这一生当中，同时遇到华严经，遇到无量寿经，这个太稀有了，这个语言无比的殊胜啊。不但你决定往生，你决定生十报土啊！你遇不到华严，那说实在话，你以无量寿念佛往生十报土真的很困难啊。那么同居土跟方便土啊，决定有分。遇到华严，现在就能过佛华严的生活，把你的品位大幅度的提升，这是稀有的因缘。开经偈里面讲的百千万劫难遭遇啊，彭济清居士所说的无量劫来稀有难逢之一日，我们今天遇到了。你说这个语言多殊胜，遇到之后不能轻易放过，要知道下一次再遇到的话，那不知道到哪一个无量劫之后去了，很不容易，所以机会要抓住，才能够救护众生，救自己也救一切众生。那么出家同修们，你们如果发大心，将来弘扬这个法门，能不能做到呢？能。只要发心，就得一切诸佛如来的加持。你哪有做不到？可是发心之后啊，那个心是个愿，要一心见愿，你要没有心，那个愿是空愿，那个没用处的。要以心去实践你的大愿。怎样行呢？经上所讲的我们通通要做啊。真的去干了，你就一定得到诸佛如来加持。你不肯做，那是没有法子的。一定要照做。第六尊，无热净光诸佛身。热是烦恼，无热就是清凉啊，无热就是断烦恼啊。烦恼要用什么东西去断呢？要用智慧。这个定功啊，只能伏烦恼，不能断烦恼。定能伏烦恼。伏的功夫有浅深不同。功夫浅的，烦恼伏住了。这一句佛号字字分明，确确实实没有怀疑，没有夹杂，没有间断，烦恼不生了，
功夫成片浅的，深一点的不念佛的时候，也是这个境界，烦恼也不起现行。在日常生活当中，工作里面、应酬里面，无论什么场合，你都保持清净心，烦恼都不生，那个功夫深了，那叫事业心不乱。这是念佛三昧功夫深的。理业心不乱呢，那你是发生大事了，那无明破掉了，完全是华严境界。一入了华严境界，就是你真的是见了性，破一片无明，见一份自信。经文展开说你自己的事情吧，你还有什么困难呢？那明心见性是个什么样子？这一部华严经就是明心见性的样子。你没见性，拿到手你还是不懂。你见性了，一展开了，你就点头了，一点没错。哪里费力呢？那我们开始断烦恼，一定要遵守老师的教诲呀。老师是释迦牟尼佛老师现在不在了，老师不在没关系，老师讲的这些道理讲的话在吧。我们今天展开经卷，这里面记载的全是老师所说的。只要依教奉行就行。佛教给我们不贪、不嗔、不痴，我们要真干。佛教给我们不杀、不盗、不淫，真做前面跟诸位报告过了，从五戒十善下手，从观经、净业三福入门，真正做到无热恼。净光是讲你的心地，烦恼少了，心清净，清净心起作用就是智慧，光是智慧。我过去初学佛的时候读六祖坛经，我学佛第一部读的经就是六祖坛经。是一个很偶然的机会，也没人介绍。这是有一年度假的时候，我大概有20几天的假期，我到台中去看一个老朋友，实际上呢是我父亲的同事，在台湾遇到了非常难得，我在他家里住了一个多星期。那么他家里面的收藏的书还不少，偶尔之间就翻到一本《六祖坛经》，丁福宝的注解。我就在那里翻到看，越看越有味道。
我第一次看见那时候还没有正式学佛。你看《坛经》里面记载的，能大师去见五祖，他给五祖讲啊，弟子心中常生智慧呀。我们读了这一句，非常羡慕啊！我们今天要遇到人，弟子心中常生烦恼啊。你看看人家长生智慧，这我们只长生烦恼，那怎么能跟人家相比呢？为什么人家有这么好的基础？他没烦恼就有智慧呀，我们有烦恼就没智慧了，就这么个道理呀。烦恼是什么？见思而惑，这大家都晓得。我们坚固的执着身见，执着这个身体生活，边界。见取见、戒取见这两种，我们现在人叫它做成见啊。某人成见很深呐，成见是主观的见解啊。这里面分成两种，一种是在因上，一个是从果上讲的啊。从因上讲，主观观念叫见取见。这个见取见啊，这个是果上说的啊，因上说的呢是戒取见，还有不属于这个四大类的一切错误的见解，通通叫邪见，错误的见解，这是烦恼啊，见解上的错误。另外一类是思想上的错误，你起心动念，贪嗔痴慢疑，这个疑是说对于圣教的怀疑，我们对圣教有没有疑？有疑啊。为什么知道有疑呢？听了不肯去做就有疑，你知道你做不到就是有疑。如果你没有疑的话，你知道一定会做到，做不到就是没搞清楚，还有疑惑，哪有说是知道而做不到的，没这个道理。在佛法里面，确确实实是知难行易，做很容易，知不容易。你看看我们净宗，若论去做，弥陀经上讲的若一日到若七日，不难。但是你要把弥陀经净宗的道理搞清楚，那佛说为佛与佛方能究竟，等觉菩萨要不得佛力加持，他也搞不清楚，说明知难行易，所以你还不肯行，行得不彻底，不究竟，毛病出在哪里？毛病出在对知上
又怀疑。你的信不是真信啊！啊，勉强恭维你几句话，说得好听一点，你是正信啊，正信呢不是真信。正信说明是你这个信没错误啊，你信得很对啊，但是你信的并不真呐。啊，真怎么样呢？真就去肯干了。那才是真的。你没有真正去干，你的心不是真的。所以净光啊，清净光明，清净心生智慧。你看，通通用主和神，主和是流通佛法。都是从流通佛法里面得来的殊胜功德利益。第七尊普僧欢喜诸佛神，这个名号意思好懂。皆大欢喜，这是蒙佛法的教诲，真正明白、认识佛法、明了佛法、通达佛法、得到佛法。哪有不欢喜的道理？那么现在我们自己明白了，我明白，社会大众还不明白。我们还要受大众共业之累，我们生活的不自在呀！要想自己生活自在快乐，必须要让社会大众也要认识佛法，也要明了佛法。这个共业才能够转得过来。这就一定要做宣扬佛法的工作。如何将佛法介绍给广大的群众？那么从哪里介绍起呢？一定要从认识佛法介绍起。民国初年，欧阳靖吾大师在南京办支那内学院，极力的宣扬佛法是死道啊，佛法不是宗教，佛法也不是哲学。他说佛法今世所必须，这个话说的肯定，这个话说的真实啊。欧阳大师
距离我们现在70年了，这70年前的事情，我们现在读到他的书，看到他这一句话，佛法而为今时所必须，我们听了，感触很深。确确实实是今世所必须，为什么呢？唯有佛法能够救护众生，能够挽救这个劫运的。这个工作如果做得有效率，一定要大家都去做，靠一两个人还是不行的。每一位同修都肯认真发心努力去做，挽救劫运的大事业，这不是小事啊！怎么个做法呢？要从两方面去做，第一个，自己要依教奉行，第二要把佛法介绍给广大的群众，这两方面都做了，这就行了。现在要做到快啊，迟了就来不及了。我们眼看着灾难就在现前，所以要不快速去做，那无济于事了。那么凡是接触到的，真正了解明白的，没有不生欢喜心的。所以社会大众对佛法误会歧视，甚至有意无意侮辱破坏，我们不能怪他了。我们看到了，要自己责备自己，他的举止是正当的，没有人教他，他不知道吗？我们做佛弟子的人，无论在家出家，表现这个形象是迷信啊。是我们自己做错了，他没有错啊。我们没有依教奉行。这才是真正的明白人。实在讲，佛在《无量寿经》上也说了嘛，先人无知，无足怪也嘛。前面人没好好的教他，没有跟他说清楚嘛，他的误会，他的这种举止，我们怎么能怪责他呢？那佛菩萨都不怪他，我们更没有理由去怪他了。我们自己要做出一个好样子来给人看。要在一切时一切处懂得机会教育，讲清楚，讲明白，让大家都认识了，都欢喜了，佛教育就能普及一方，
普及世界，令一切众生生欢喜心。第八尊，广德甚床诸和尚，德是讲的德行，德行无量无边，世出世间的圣人，都叫我们抓纲领，掌握着原则，这样就好。儒家的标准，伦常八德，这是基础啊。古代小学教育，教学的内容啊，就是这个，就是伦理道德，一定要从小培养。伦理是讲人与人的关系，常是讲做人的原则，必须要遵守的基本条件。常道啊，五个字啊，仁义礼智信，跟佛法里面五戒的宗旨相当。不杀生这是仁慈，不偷盗大义，不邪淫是礼，不妄语是信，不饮酒是智。儒佛在基础教育这个科目里面完全相同，从这个基础上再发扬光大，这才是八德。孝悌忠信，礼义廉耻，这是八德。另外也有个说法，忠孝仁爱信义和平，两个说法都好。人人都遵守这个原则，社会祥和，天下太平。那么在佛法里面，大乘法德行的纲领，菩萨的六度，布施、持戒、忍辱、精进、禅定、般若，最高的法身大师们所修学的普贤大师之德，那真正是广德了，就此地的广德。确确实实他所指的就是普贤大师之德，本经末后讲的十大愿望。
这是光的。可是十大愿王一定要以六波罗蜜做基础，而六波罗蜜又建立在菩提心的基础上。这才殊胜，床是高些的，德高啊。智慧就行了，就称为广德圣床。我们学佛的人从哪里下手呢？一定要先从五戒十善做起，要认真地去做啊！每一天以五戒十善来反省，你是个真正修行人了。我们敬宗同学编了一个小册子，敬宗同学修学守则，好像印的很多。这个里面是从无量寿经揭露出来的，将佛陀最重要的教诲揭露出来，总共借了几十条啊，不多啊。那么又从发起菩萨殊胜制要经里面也揭露了几十条啊，合起来大概有100多条。要做啊，这是广德甚创啊！印成小册，便利大家携带，常常带在身上，常常翻开来看看，把它当作戒经来读。出家人半月诵经，那个戒未必能做得到啊！实在讲，每一条戒条里面的含义，你也未必清楚，你也不晓得从哪里做起。所以，半月诵戒都流于形式了。不但这个诵戒是形式，传戒也是形式了。明朝末年，偶一大师对于戒律很有研究啊。民国初年，弘一大师也很有研究，可以说弘一大师在戒学集成偶一大师。欧耶大师告诉我们，中国从南宋以后就没有比丘了，没有比丘怎么能得比丘戒？这不可能了。比丘戒最低限度要有5个人5个比丘传戒，你才能得戒，不能少过5个。所以偶业大师当时根据他的研究已经没有比丘，
中国没有比丘，那么这个戒都是形式上的戒，不是真的。所以欧维大师受了戒之后，在佛菩萨面前退戒。他一生持沙弥戒、菩萨戒，所以看他许多著作，他称菩萨戒沙弥，不称比丘啊。这个很有道理的。沙弥戒跟菩萨戒没有比丘传，自己在地藏菩萨面前发愿，用这个占察业报经里面讲的轮相的方法可以得戒，这是佛在经上说的。沙弥戒、菩萨戒，在家这个居士受戒，用这个方法都可以得戒。弘一大师秉承一教我们在他著作里面看到很多，他讲得很清楚啊。那我们出家人还要不要受比丘戒呢？要受，但是自己决定不可以称比丘。你要称比丘啊，叫大妄语啊，不是比丘而称比丘，这个罪过很重啊。那为什么要受行识戒呢？受行识戒之后，好去研究戒经，免得别人说闲话。这个戒经没有受过大戒的不可以阅读的，你去形式上受一下，然后你去读戒经。我早年学佛，那个时候好像还没有皈依，张安家大师教给我，叫我学戒，他怎么教呢？做到一条算一条。你真正做到了，你就受了一条了吧。形式上受戒，受了又做不到，那是假的呀。那个有罪呀。菩萨戒受了，受了一条也做不到。那变成什么呢？冒充菩萨。你看，冒充菩萨，这就有罪了嘛。那你不是菩萨，冒充菩萨。你还得了吗？不受戒没事，没有罪过了。这一受啊，哎呀，罪名来了，冒充菩萨。冒充菩萨犯法的呀，何必去干这种傻事情？所以应当怎么做呢？应当先去持戒。我真正能做到了，我再去受，再去形式上受。其实形式上有没有都无所谓，形式上没有受戒，这个世间人不承认你，不承认你是菩萨了，诸佛菩萨承认你。一真做到了，诸佛菩萨看你是真正受了菩萨戒的菩萨。诸佛菩萨重实质，不重形式。我们世间人重形式，不重实质，错了。所以我们要晓得自己从哪里做起。我们自己真正的身份是什么？出家优婆塞。我们能够做到的，说老实话，也是无戒十善而已呀。
沙弥戒我们都做不到啊，别说比丘戒了。头一个自称出家优婆塞的，更早的我不晓得了。我所看到的诚实法师，诚实是藕益大师的弟子，对藕益大师很有贡献，藕益大师的著作能够流传给后世，都是诚实整理的，诚实给他刻板流通。因为他的老师藕益大师嘛，师父是藕益大师，自称菩萨界沙弥，他就第一级了，他自称菩萨优婆塞出家的菩萨优婆塞。那么这种称呼名副其实，我们要晓得，一定要认清自己的身份，要认真修行，广积功德了。第九尊光照普世诸佛神，这个名称我们一看，跟前面对比呀，前面着重在自行，这个名号着重在化他。化他一定要用平等心、清净心，才能做到普照。心里面有分别、有执着，普就做不到了。佛法是弘扬、推广，我们对一切人、一切事，直辨别邪正，不辨别彼此，这一点非常重要。它是正法，正法是利益社会、利益众生，我们都赞叹，都礼敬。他要是邪法，我们对他礼敬不赞叹。这是普贤菩萨教给我们，我们有礼敬，没有赞叹。华严幕后五十三参呢，有很好的榜样。这是我们跟社会大众接触的时候一定要遵守的原则，这才是光照普世。我们是以理智，不是感情用事，我们辨别邪正是非，不分彼此。末后一尊，还得光明诸佛神。诸佛神里面，以普法熏流开端，用还得光明总结。这个意思很深呢。十个名号都讲了流通之德，
佛法要流通啊。实在跟诸位说，所有一切万事万法都要流通啊，要不流通就生病了，麻烦就出来了。哎，流通是活的呀，不通是死的呀。你看看这个平常这一般讲话，大家都没有注意到啊。现在我们办的是叫活动，活了就动啊，不动就不活了嘛，这不是真的不动就死了吧？生活生才是活的嘛，死了就不活了吧？平常这些术语里面，意思都很深的啊，所以动决定是活的，不动就是死的啊。所以这个主活神是教给我们，一切都要动，动起来。主活神呢，重要的第一个意义啊，就是叫我们要流通德行。十个名号，德行的十个纲领啊，纲目啊，我们要记住如何去修啊。海德还是比喻，比喻大，比喻深啊。这个海啊，既深又广啊，形容我们的行德啊。今天我们行德不要说的太高了。我们只讲到五戒十善，只讲到世法里面的伦常八德。我们只要把这一点认真去做到，彻底去做到，在我们现前这个阶段，也算是海德光明了。那么当然就华严来说，这个海德是十大愿望愿愿具足啊，那是真正的海德。这个德行尽虚空遍法界，这个意思到以后啊还给诸位细说。上首就介绍到此地，如是等二位上首有无量寿，所以从这个经文这一段前面的标示，后面的总结，都很清楚，很明白，显示出尽虚空遍法界。这是讲的华严法会。幕后这一句叹得，借情作义，利益众生。这个叹得里面说得好，真正是教我们凡夫要作义，也就是说不是无意的，有意的，一定要发心去利益一切众生。
这八个字文字很简单，我们读起来没有生字，可是它的意思非常之深广。在我们日常生活里面，如何去做义，如何利益众生，这个事情啊，很广，很复杂，一定要有智慧，随机随缘，才能把这个利益众生的事情做得圆满。总而言之一句话，你时时刻刻要存利益众生的心，时时刻刻有勤于做利益众生的事业。所以这一句话里头有两层意思，一个是存心，一个是常常遇到这个机缘，自己一定要去做，不能够懈怠懒惰。懈怠懒惰就像这个河流一样，这个水不流了，要勤于作业，长存这个心啊。长存哪些心？十位上首德号里面所标明的就是纲领。纲领只举出十条，每一条里面也是无量无边。我们现在没有这个高度智慧，看不到这个微细的境界，你能够守住这个十条就不错了，掌握到这个原则，常存此心，常勤此心，我们这一段经文就没有白念了。当流通的时候要发心流通，当救护的时候要发心救护。经论里面我们常常读到的应机说法嘛，要懂得这个原则，在一切时一切处，你比如在生活里面，这个生活每个人不能离开家庭，在家庭里面怎么样修法，你每一天还要去工作，工作里头如何修法，乃至于在交际应酬里头怎么样修法，要在这个里头去体会去学习。今天时间到了，我们就分享到这里。